到处流窜的风炮光芒四射，盐水镇百年传统今年打破世界纪录，数以千计的天灯冉冉升起，带着每个人的心愿乘风飞翔，遁入夜空。造型多变的花灯吸引大量人潮，为元宵佳节带来无限商机。但是人类制造的污染却在节庆过后一一现形。每年元宵节一到，台湾的夜晚总是变得特别美丽，尤其是各地举办的花灯展览，常常会引来许多民众争相参观。那对于我们台湾的这个整个经济发展会带来这个商机，那造成的这个整个大家这个所谓的我刚刚讲的这个可能就很多的店家这个活动，因为他们因为有很多外来的观光客，他们都会借这个机会，对他们这个可能的买气或商机都会帮助非常大。为了迎接猪年，2007年台北灯节的主题设定在猪身上，20公尺高的主灯是猪骨立，其他44座的主题灯也是处处可见顽皮的猪仔。所谓的节庆民俗啊，这一块。因为它是会这个会让我们留存在我们的脑海里面，而且会留下一个不可磨灭的一个记忆的哈。像可能有很多他会记得说，哎，我小时候我去看过什么灯会啊、灯节等等，这个是很重要。传统的民俗、盛大的活动，带来节庆的欢乐以及高额的观光收益。然而，这背后的代价不是高的惊人，就是无法计算。我们晓得今天很多民俗活动甚至于文化活动地方政府都是外包的，那已经把民俗活动甚至于文化活动商业化，因为你外包的它一定是以利润来吸引观光作为它的诉求以及作为它成功与否的一个标准。台湾灯会、台北灯节活动经费都在7000万元上下，台北县平溪乡的摊贩一个晚上就卖出4万个天灯，而台南县盐水镇上的200多座炮城和一条13公里长的火龙，在一夜之间就把2000多万烧完。只要民众开心，主办单位砸钱绝对不手软，但是民众却看不到环境替人们承受的委屈。伊为着要去拼记录哈，其实金氏纪录弄来一个13公里的，那明年也许他又要弄更长的，那烧出来的这些东西，这个浓度忽然之间的飙高啊，就以二氧化硫飙高了21倍，比平常高了21倍。那些悬浮微粒的等等，都是超过14倍、15倍。盐水镇一天垃圾量30公吨，释放风炮的这个晚上，垃圾量高达150公吨。而中正纪念堂在台北灯节期间的垃圾量，共有72.5公吨，这其中还不含13.4公吨的资源回收量。那在这个活动区里面来带，是因为人潮最拥挤之外，这个区块，所以这边我们在整个摆设上，厂商也配合我们，第一个摆设垃圾桶，他就说在他们一定每三个柱子有一个垃圾桶，来救他们产生的废弃物，让游客来自己使用。那当然环保局这边最主要是做一个回收站，回收站这边我们可以在这边可以看一下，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回收站送给阳伞，那好处说让他很远的地方，民众看到投一台就知道
哪边可以丢弃垃圾，然后有这个资源回收站这样的一个字样，然后又有阳伞，然后在我们今年来讲跟去年最大特色就增加一个剩余食物的回收桶。台北市是台湾的首善之都，在各地元宵庆典中，清洁工作执行的最完备。60个资源回收站各有3个桶子，可让民众丢弃一般垃圾、食物残渣和回收资源。像今年的这个垃圾桶的设置跟往年有一点不一样，你觉得还够清楚吗？够了啦，我是觉得应该够了啦，只要大家肯多走两步路就好了。您自己觉得分类会不会麻烦？不会啊，因为它蛮，因为我们平常也都有在分类，在家里就有在分类，所以一看就知道说应该丢怎么样丢啊。台北灯节的民意街上聚集114个摊位，制造的垃圾也最多。台北市各区的清洁队和环保义工都前来支援。一个人要负责2个回收站，他只要是做我们那个宣导的工作，有关你垃圾分类啊、资源回收啊、垃圾不落地。你在这边的工作是要做什么事情？要分类。要分类，把它分开啊。啊，垃圾桶不是都有分类了吗？没有，那老百姓来乱丢，我们把它分类啊。除了分类以外，你们还有做什么？没有啊，我们都分类在这边看啊，督导他们要什么分类而已啊。这样的努力并不能降低民众制造的垃圾量，也无法杜绝随地乱丢垃圾的行为。为期10天的活动，环保局共开出320张告发单。小姐你好哈，环保局。对，我们刚才坐在那边的时候，你抽烟哈，你把它塞在那花圃一哈，这乱丢烟蒂，那麻烦那个。丢的嘞。这个我们刚才坐在那边都有录的，你现在刚才坐在那边有在抽烟嘛？抽一抽你就把往花圃里面塞嘛。好，我们都有录了，都有照了。那麻烦你证件给我一下好吗？你们这边都没有烟灰缸，也没有地方丢。我们现在整个哈，你可以看到这个回收资源站这个地方哈，都可以让你丢。刚刚我不知道，我以为今天不可以丢。你只要把你的烟头弄熄掉，不要让它着火了，这些都可以丢，而且这边也都有。好，沿线整个。我不知道，因为我外国回来，我不知道呀。灯节的最后一晚。花灯即将走下舞台，台北灯节的主灯预计会送到花莲兆丰农场续展。但是历年各地举办灯会累积的大量花灯呢，是一样继续续展供人观赏，还是进入垃圾场成为废弃物？散发短暂光芒的花灯似乎已经变成比较排场的工具。问题是那你做灯笼就是父母亲跟着我们一起做啊，然后就跑到郊外去，前一个礼拜跑到郊外去做这个，我们不知节制，而且把这些所有的民俗节庆是用高耗能的、又高浪费的、高成本的、高伤害地球的、高伤害环境的这种方式。绝对不可取，绝对所有的主办单位应当是好好重新归零思考。我们2007台北灯节民意街的活动今晚圆满的结束。感谢各位游客，还有我们摊商朋友们这个共襄盛举。台北灯节结束了，摊贩陆续撤场，清洁队员全数出动。在绚烂归于平淡之前，地面一片狼藉。无论是政府还是人民，或许该重新思考元宵活动的文化意涵，是否真的需要透过越来越贵的活动、越来越多的摊贩和越来越高的花灯，才能彰显吗？